赶快把毛巾洗一洗，免得臭掉。怎么有一根天线？这门怎么打不开？怎么开始运作啦？先到先得，先抢先赢。这可是超错系的铁则呢。我早上出门前就已经把衣服放进去，如此一来，我便可以用手机去远端操控啦。这是期待他人的命运，不是吧？为什么要把念能力浪费在这种地方？我没有念能力啊，我只是用 SmartThing App 而已啊。只要透过 SmartThing App， 就可以完成各种气象设定，还可以排定好洗程，结束之后自动推播到我的手机上。其他智慧家电也都能串联起来。更棒的是，完全不会消耗到我的念能力。原来是 AI 的力量啊！了解。以后小心去厕所啊！